哦，当初来就是土石流啊，整个这边都崩塌掉了。陈永林用双手保护原生小树苗，这九琼苗啊，这是树苗啊。曾经满身病痛，在鬼门关前生死徘徊。停，记得停，我不是死啊，我不是啊。15年的努力，他救了一座森林，森林也救了他。6月8号星期一晚间10点，公视《我们的岛》播出陈永林的首座森林。